全球冰封，毫厘洞见，欢迎来到寰宇冰封。近期，台湾军方的新一代制式步枪 T112正式启动全面换装计划，标志着从 T65、T86 到 T91的武器发展路线上，即将迎来又一关键转折。作为岛内自主研发最具代表性的枪械之一， T91战斗步枪自服役以来已超过20年，不仅在台湾各军种广泛使用，还成功打入美国民用市场，成为首款返销美国的台湾步枪。然而，有人可能会好奇， T91都能打进美国枪市了，为什么台湾还要耗巨资研发新一代 T112？ 难道 T91不够好吗？这事儿还真得从头说起。台湾最早的枪械制造始于对美制 M14的仿制，也就是后来部队广泛使用的57式步枪。虽说 M14精准度不错，但这把全尺寸战斗步枪不仅重量沉重，后坐力极大，更不适合东方士兵相对瘦小的体格。就在这种背景下，越战期间美军大规模采用的 M16步枪引起了台湾军方的兴趣。轻巧、精准、易携带，这才是未来趋势。于是台湾迅速引进 M16，并展开自主研发，推出了 T65系列步枪。这也是台湾第一款真正意义上的国产制式步枪。虽然外形神似 M16，却采用了短行程活塞导气式的 A28系统，比传统直通导气更耐操，结构也更稳定。不过 T65系列在实战中并不完美，卡壳、膛石、护木过热等问题频繁出现，连军方都感到棘手。于是205兵工厂先后推出 T65K1、K2、K3 等多个改良型号，其中 T65K2 在1987年定型后成为主力步枪，不易一直延续到2000年代初期。然而，随着装备老化与操作维护成本上升，军方开始思考后继机种，不同于早期以仿制为主。这一次205厂决定走一条完全自主设计的路，他们启动了 XT86专案，希望打造属于台湾人自己的步枪。XT86算得上是一款勇敢的尝试，它采用独立闭锁连杆结构，有2个版本，一个是固定塑胶枪托，一个是可折叠骨架枪托。设计团队甚至试图整合新研制的 T85 40毫米榴弹发射器，让主副武器协同作战。不过，现实是残酷的，军方并不看好这种未经实战验证的闭锁结构，特别是在当时 T65K2 表现稳定的前提下，保守路线占据上风。XT86最终未能量产，仅少量装备给特种部队，还外销到约旦与阿联酋。于是 XT86 进化而来的 T86便就此止步，成为历史上一页短暂的插曲。面对 T86未获青睐的尴尬处境，205厂没有气馁。2001年再启动一个全新计划，这就是后来被称为百年步枪计划的 XT91项目。他们吸取 T86经验，整合 M16的稳定性、A28的导气系统与 G36的模组化理念，推出了 XT91这款近似卡宾枪的紧凑式新型突击步枪。XT91在结构上延续短行程活塞原理，组装上更模块化，活塞、连杆、缓冲簧可整组快拆，利于战地维修。更重要的是，这款枪在实测时通过了高温、低温、泥水、沙尘等极端环境下的耐受测试，甚至能在水中激发，展现出远超 T65的适应能力。不过初期的测试却并不顺利，枪管精度、零件相容性出现问题。为此，设计团队做了一个极为大胆的举动，将10支样枪全部拆解混装，再随机重组进行1万发连射测试，验证即便盲拼，这款枪也能稳定运行。正是这种魄力让 XT91最终在2002年定型，并正式命名为 T91战斗步枪。那么 T91为什么在美国能热卖，却在台湾本地被批评改良不够彻底？它的设计到底有哪些亮点，又有哪些被忽略的问题？要说 T91最大的优势，那当然就是够便宜、够轻巧、够耐用，不但能满足台湾岛内地形复杂、湿热潮湿的作战环境，结构也足够简单，义务役菜鸟只要几天训练就能上手。光是这一点就已经击败了许多国际竞品。但问题也正出在只满足基本需求。T91虽然轻便，枪管却明显缩短，导致在有效射程上打不过 T65K2，弹道表现也明显偏散。在实测中， T91在175米距离上的散布范围比 T65K2 大了10毫米以上，精准度下降，后坐力反而更强20%。这意味着在真实战场上，一名基层士兵的射击稳定性、击中效率可能不如上一代士兵手中的老枪。更麻烦的是， T91虽然采用模块化理念，
但与西方军队广泛采用的 SCAR、HK416等系统比，还是差了几个世代。不仅无法快速更换枪管来适应不同任务场景，光是护目结构太紧，上方导轨偏窄，就让台湾部队连装个光学瞄准镜都要花不少功夫。有些军官甚至得自费购入瞄具，才发现根本装不上。这些年，台湾士兵最常用的还是老式铁瞄准具，一旦遇到夜战或远距离任务，打个寂寞。当然 ，T91也并非毫无亮点，例如它取消了全自动模式，仅保留半自动与2连发，这在现代战术中反而更为实用，能节省弹药，提升命中率。它的重量仅 3.17 公斤，比 T65K2 轻了整整 0.3公斤，配合30发 Stanag 北约标准弹匣，使用起来灵活度更高。为了改善发热问题，设计团队甚至加装铝制隔热片，减少散热孔数量，让枪管在连续射击150发之后，温度不超过52度。但这些设计看似体贴，换个角度看，其实都在为弥补原始枪管性能不够所打补丁。军方想大规模换装 T91，其实还有个重要原因 ，T65K2 太难养，那把枪结构复杂，零件多，弹簧容易锈，加上台湾气候潮湿，士兵保养不易，尤其是在义务役制度下，大多数新兵训练期短，轮换快，根本没时间也没动力好好保养武器。205厂甚至专门开发了一款自动洗枪机，2人就能在2个半小时内清洁100支枪。可就算科技到位，如果人不上心，再好的枪也难逃故障命运。然而，问题真的出在枪本身吗？其实不少军方人员私下认为，与其换枪，不如先解决配套跟不上的问题，比如瞄准镜。早在1990年代，美军就开始为基层步兵标配光学瞄具，强调精准射击胜过火力压制。反观台湾部队，到2025年为止，仍有大量前线单位连最基础的红点瞄准镜都用不上，更别提热成像、夜视等战术套件。这导致即使枪再轻，结构再好，没有眼睛辅助也打不准，看不到，威力打折。于是，当年那个100年步枪计划的后续计划也就逐渐浮出水面。为了真正补上 T91的短板，205厂推出了 XT112，也就是后来的 T112作战步枪。相较 T91，它最大的改变不在外形，而是在于内部的精准度与耐用度全面升级。T112的枪管采用多边膛线设计，壁厚加重，寿命从 T91的6000发提升到1万发，有效射程也从400米拉高到600米。子弹在100米距离上的弹道散布直径从145毫米压缩到98毫米，一眼看去精准度提升将近30%。T112还采用了更人性化的人机工学设计，无论是左撇子还是右撇子士兵，都能轻松操作快慢机与弹匣卡榫，握把与扳机角度接近90度，让射击姿势更加稳定，持枪更加舒适。而护目部分也从混合材质升级为全铝结构，配备全程皮卡丁尼导轨，支持各种模组外挂，还整合了 M-LOK 系统，能快速装卸战术灯、握把、雷射指示器等配件。此外 ，T112配备了由台湾在地工厂代工生产的新型透明弹匣，不仅更耐用，每发子弹还一目了然。不过更关键的是 ，T112为每支步枪都标配了红点瞄准镜和雷射指标器，这才是最被士兵们拍手叫好的升级。军方甚至首次尝试为全军建立标准火控系统，确保从步兵连到特战队，武器配件不再各自为政。看起来 T112不只是换一把枪，而是试图弥补过去装备系统长期只管枪不管镜的短板。但我们得问一个更现实的问题：既然 T112已经有如此提升，军方为何仍有一部分人抱持观望，甚至传出有单位希望继续用 T91？这场换枪换心态的变革又会不会半路卡关？其实不难理解，军方内部对于 T112的观望，表面上看是对新枪信心不足，实则是对系统性更新的疑虑未解。毕竟 T112虽然结构先进，性能提升明显，但说到底，它依旧使用 5.56毫米口径的弹药，这个标准在1970年代确实称得上革命性。当时防弹衣不普及，小口径高速但能轻松撕裂人体组织，造成大量伤害。但放到今天，当敌方穿着多层防弹插板，交战距离拉长到300米以上，5.56毫米子弹就显得有些力不从心了。甚至连美军都公开承认，在阿富汗山地战与伊拉克巷战中，这种子弹对重甲目标几乎毫无作用。于是，美国率先展开下一代班族武器计划 NGSW，
不仅开发了 6.8 毫米口径的 XM5 步枪，还搭配高穿透力弹药与整合瞄具系统，希望将班用步枪的有效压制距离从300米提升到600米甚至800米。换句话说，美国步兵的未来重点不再是多打几发，而是精准命中一次。而这正是 T112在理念上尚未跨越的门槛。虽然它确实提升了射程与精准度，但在弹道能量与穿透性能方面，终究受限于老旧口径标准，这让部分单位质疑，我们是不是把大量预算花在换了把更好用的旧枪上？更何况，枪只是系统中的一环，要让新枪真正发挥效果，至少得配套瞄准镜、电池、维护器材、战术附件、教育训练与后勤补给。而目前，台湾军队正面临兵力压缩、编制重整、后勤单位人力吃紧等多重挑战。如果基层士兵连使用热成像瞄准镜的训练机会都没有，配发再先进的 T112也难逃放在枪柜里落灰的命运。不过换个角度看， T112的推出至少代表台湾军方在自主研发这条路上没有停步。从 T65仿制起家，到 T86自创结构失败，再到 T91尝试模组化，如今进化到 T112具备战术集成能力。这条枪械发展脉络几乎浓缩了台湾兵工自主之路的每一个转折，尤其是在当前区域安全压力不断上升的背景下，能自主生产步枪，确保战时持续补给，不受外国政策左右，本身就是战略资产。而未来呢？有没有可能台湾也跟进美国，研发 6.8 毫米口径的新一代主力步枪？有没有可能在火控系统上实现全面 AI 整合，真正走入智慧步兵的时代？有没有可能彻底改变部队思维，从保枪变成管系统？这些问题才是我们今天讲完 T112之后更值得思考的事。最后，你觉得像 T112这种小升级大换装的战术步枪，真的值得投入大量预算推广到全军吗？你支持台湾接下来一步就直接迈向 6.8 毫米的新世代武器吗？或者你认为与其换枪，不如先全面升级瞄准镜、训练与配件？欢迎在评论区发表你的看法。好了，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感谢大家一路支持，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军武之路，不见不散，拜拜。根据媒体报道，台湾去年展开了新式步枪研发作业，并计划在2022年完成初期作战测评。然而，最近的报道显示，新步枪的测试时间被延迟至今年。在陆军推动新型步枪军事投资建案的影响下，军备局205厂终于又推出新一代制式步枪了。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吗？这意味着一线单位有新枪用了，二线单位也能用上一线单位换代的产品了。预计2024年就可以装备台湾205兵工厂为台军研制的新半自动轻型狙击枪和新重型狙击枪。重型狙击枪当前编号为安4 T112，按照台国防部报告，新型半自动轻型狙击枪口径为 7.62 毫米，有效射程为800米以上，使用弹重为 7.62 毫米狙击弹，精度为100米达 1.5 NIE 以内，控枪权重在 5.5 公斤以内，弹匣容量为20发弹匣。新型重型狙击枪口径为 12.7 毫米，单发手动射击，弹匣容量为5发弹匣，控枪权重为 12.5 公斤以内，有效射程达2000米以上，使用弹重为 12.7 NN 狙击弹，精度为100米2兆 AA 以内。对于新式步枪 XT112 的引入，有些网友在讨论中提出了一些观点。有人认为现行的 T91 步枪已经在性能和实用性方面非常完善，具有较高的 CP 值和性价比。他们表示，如果新步枪仍然采用 5.56 毫米口径，那么在穿透力方面可能并没有太大的提升，换口径可能才会有实质性的改进。有人认为在现阶段并没有必要更换步枪，对 T91 进行改进和升级已经足够满足绝大部分军警需求。还有网友对 T91 的枪管提出了一些看法，他们指出 T91 目前使用的 14.5 英寸短枪管在同口径枪支中提升到20英寸，穿甲效果可能并没有太大差异。此外，还有人认为现行的 T91 已经足以满足军警遇到的绝大多数问题，其他长度的步枪只会增加后勤负担，并没有太大的实用性。有人提出只需要对 T91 进行一些改进，如改变膛线形状或更换部件，甚至更换名称，就可以满足需求。综上所述，对于新式步枪 XT112 的引入，网友们存在不同的观点和意见。他们认为现行的 T91 步枪已经足够应对大多数情况，并提出了对 T91 的改进建议。这些意见反映了对新步枪引入的必要性和实用性的不同看法。目前台湾一线作战部队
以及主要战斗支援部队，基本都是采用 T91 作为制式步枪。T91 步枪的原型枪为 XT91 步枪，是台湾地区的所谓第4代步枪。从主要参数上看， T91 步枪与 T86 步枪基本一样，基本就是一个加装了导轨的6步枪。台湾地区连建205厂，在2001年规划出台湾地方武装第4代先进步枪研发计划，该计划名为百年步枪计划。百年步枪计划的研究成果在2002年公布出来，就是 XT91 步枪。至2003年，台湾地区宣布，由于 T65K2 服役时间过长，决定从2004至2008年度采购101162支 T91 步枪。相对于 T86 步枪， T91 采用了类似美国 N16A4 的平顶型机匣，即由一根皮卡汀尼导轨代替原来 T86 的固定式提把和机械瞄具，可在导轨安装各种光电瞄准装置或其他通用接口的附件，也能安装带传统机械瞄具的可拆卸提把。T91 步枪的民用型号为雾飞1，与军用型号的区别是去除了机械罩门，改为了刺刀座和导轨结合。因为 T91 基本与 T86 一样，枪管与 N4 极为类似，属短枪管肩射武器。TC74 子弹采用 WC844T 球药。当 T91 射击 TC74 弹有着射程不足、威力过小、焰爆过大、精度甚差等缺点。在2006年4月，台湾新闻媒体报道中提到，台陆军装甲部队、机械化步兵和卫戍部队等9支精锐战斗部队及首都宪兵卫戍等部队，在4月底正式完成 T91 步枪的换装。在一些部队的门卫已经是持 T91 执勤了，但是从获得的消息来看，虽然枪是换上新的，但刺刀却仍然是旧的，似乎没有同步采购配套的多功能新刺刀。另外，虽然 T91 的平顶型机匣是专为安装瞄准镜而设的，但配发的 T91 都没有配瞄准镜。此外，这些新枪虽然都配上了新背带，但却似乎没有教授运用这种多功能背带的方法，所以看到许多装备新枪的台湾士兵仍然用老方法备枪。台军这次换装新步枪的进度大为超前，据说是与一项军事外交行动受阻有关。据报道，台湾原计划用一批 T91 作为礼物提供给阿联酋，再由阿联酋送往部分中东国家。此安排与阿联酋大公秘密访问台北，随后陈水扁又秘密访问阿联酋有关。前任国防部副部长霍守业为此又曾秘密访问阿联酋，洽谈与中东国家军事外交与军品外交事项。阿联酋曾有意以低价向台湾采购1万支 T91，以促进双方交流。此案曝光后，枪支出口暂受阻。按战国时代论坛上的大大们的分析，似乎是托消息曝光之福，原定要给阿联酋的枪送不出去，国军兄弟才有幸装备上新枪。对其实台湾军方曾打算用 T91 全面代替 T65K2，有人表示怀疑，因为虽然称之为步枪，但 T91 实际上与 N4 卡宾枪属于同一级别的武器。虽然现代步兵的作战距离大多在300米内，但最近的战斗经验发现 5.56 在中等距离上的杀伤力不足，而在卡宾枪的枪管上发射时，超过100米杀伤力就已经大为下降。T91 比 T65K2 短了约20厘米，轻了半公斤，其长度和重量的确更适合东方人使用。但如果作为制式步枪而全面代替 T65K2， 在性能方面就似乎有点力不从心。当然，对于装甲部队、炮兵、重武器操作员等非一线徒步作战人员来说，以 T91 换装妨碍行动及增加携行重量的 T65K2 也的确很合理。长短结合，同时装备适应不同环境的武器，是现今战斗经验的总结。另外，在有关 T91 全面代替 T65K2 的理论之一是 T65K2 的结构复杂不易保养。其实 T91 仍然维持了 T65K2 的基本设计，枪机系统和激发机构仍然与 T65K2 相同，除了导气箍的变化较大外，在结构上没有太大的简化。台军称，目前军中使用的 65K2 步枪自1986年量产至今，使用已经20年以上，枪管严重麻膛，妥善率偏低，无法满足战备需求。加上出现要式易腐蚀、结构复杂不易保养、枪身过长不易操作，以及无法与各式光学器材结合等问题。更重要的，近年台防卫政策已调整为防卫固守，有效下阻，步兵作战形态亦朝向适合台湾岛支驻民地、机动化作战方向发展。65K2 步枪受限于基本设计，已无法满足部队任务需求。而如今 XT12 新型步枪在它基础上性能更加完善，设计更为精致，将有望替代曾经的 T91 与 T65K2 步枪。接下来台湾就会慢慢淘汰了。距离上次换装 T91 已经过去20年，现在换装 XT12 也基本在意料之内。
换装的目的也为了应对未来战场环境，毕竟台湾以后面对的有可能会是城镇战之类的巷战，所以选择更加适合此类环境作战的装备，也是这次研发的重点之一。为了提高士兵远打准、近打快的作战能力， XT-12也遵照了重量轻、易携带、结构坚固、耐冲撞以及射程远等需求，按照自主原则并逐步汰换现役老旧步枪。当然这里面还有一个重点需要注意，步枪本身的铁瞄虽说基本能满足瞄准需求，但城镇战或者局限性更高的室内战看重的还是近距离下的快速交接，敌人可不会给你时间用铁瞄慢慢瞄，这一点美国那边早就经验丰富了。美军也证实了巷战还是光学瞄准镜好用，不管是让士兵快速瞄准射击，还是在狭窄空间内快速换肩射击，光学瞄准镜都要大大优于传统铁瞄，所以光学瞄准镜早就是欧美国家标配之一了。而台湾目前也只有一些特勤队等单位常态使用，就连特种部队等单位也只有在执行任务或者训练的时候才有机会用上。所以这次一线部队除了换装 XT-12以外，也会同步采购红点瞄准具与先进光学瞄准镜来和新步枪进行搭配，毕竟好马配好鞍。不仅如此，台湾还有一把新步枪出现了，也就是 XT-108 狙击步枪。此枪205场就透过媒体展示 XT-108 狙击步枪，瞄准镜用的是 Sig Sauer 高倍率狙击镜，整体设计朝 Sig 76样式，早在2019年已经在中南部海边靶场测试过。不过这把枪惨遭一位美军退士官阿连林嘲讽，当台湾海军陆战队狙击手最需要的资格是什么？估计只有使用过这把枪的朋友才能真实体验到。台湾其实一直都非常想自主研发各种装备，不依靠其他国家，自给自足才能不受限制。而在制式枪械这一部分，205厂一直都没有停下自己的脚步。新步枪 XT-12 的研发和引入是台湾军事现代化的一部分，这是台湾为了提升自身防卫能力而采取的一项措施。尊严只在剑锋之上，真理只在大炮射程之内。我们下期见。全球冰封，毫厘洞见，欢迎来到环宇冰封。T65步枪是台湾首款自主研发并制式化的 5.56 毫米步枪，外形神似 M16A1， 因而有台版 M16 之称。它的诞生背后，不仅是武器技术的演进，更是美台合作与实战经验累积的产物。那么，这款步枪是如何诞生的？它又有哪些优势呢？在越南战争期间，美军发现 M14 并不适合丛林作战，其沉重的枪身和强大的后坐力使得士兵在进行全自动射击时难以保持准确性。尽管取消 M14 的全自动功能可以解决后坐力问题，但却也大幅削弱了火力压制能力。相比之下，苏联的 AK-47 在战场上展现出强大优势，这迫使美军转而大规模采用小口径、高射速的 M16 步枪。M14 因此于1963年停产，但美国已经积压了大量库存，随后转交台湾，约有 1.4 万支最初到货。台湾方面很快将这种步枪引进部队，并以 T57的代号进行国产化生产，总数量超过20万支。然而，由于美国对 T57的设计不开放修改权限，台湾无法对其核心问题进行技术改良，加上彼时台湾在轻武器制造方面经验尚浅，导致 T57在台军中评价并不高，其结构笨重、后坐力强的问题依旧存在，尤其是在全自动射击时几乎无法控制精度，最终只能以半自动模式为主。虽然 T57也曾被尝试改造为班用自动步枪，并加装两脚架，但实用性不佳。随着时间推移，美国将 M14 改装成 M21 狙击步枪，台湾也逐渐仿效，并开始将部分 T57步枪封存改良为狙击用途。步兵的制式武器逐步过渡到 5.56 毫米口径的步枪 ，M14 的种种弊端，台湾军方自然心知肚明。因此，早在20世纪60年代末期，便从美国采购少量 M16 试用，并于70年代初期追加订购了部分 M16A1， 首先配发空降部队和特战单位，之后也逐步扩展至轻装师与装甲部队。在实战测试中，台湾军方对 M16A1 的小巧、轻便和优良的火力压制能力印象深刻，希望能够自行生产这种武器。然而，当时科尔特公司要求授权生产需缴纳高昂费用，因此东亚多个国家都选择绕开授权，自行研发与 M16 性能相近的替代型。台湾于1968年开始以 M16 与 AR-18 为基础进行新型步枪研发，目标是打造一种结构简单、成本低廉、便于量产且性能可靠的自研步枪。
经历 T57的生产经验后，台湾在轻武器制造方面已有一定基础，很快便推出初步原型。1973年，台湾仿制美国阿马莱特公司的 AR-18，研制出首款 5.56 毫米口径步枪，该枪采用大量冲压件，便于大规模制造，但这种原型枪并未最终定型，仅制作少量样枪便终止开发。随后，台湾以 M16 为蓝本，推出另一款试验枪 T64，枪体外观与 M16 高度相似，但在导机系统上做出了改动。M16 原使用的是直接器吹式导机系统，即利用发射时的高压气体直接驱动枪机组后退，完成射击循环。而 T64 则引入了 AR-18 上的活塞式导气系统，即通过一个活塞和推杆将气体能量转化为机械能，从而推动枪机后退。这种设计更有利于降低枪机污染，减少火药残渣积聚，提升射击的稳定性与可靠性。有说法称 ，T64 的早期试制型仍采用气吹式导气系统，但在研发过程中，台湾参考了越南战场上的实战经验，部分台湾士兵曾秘密赴越参与任务，携带 M16 作战，对其在丛林环境中频繁卡壳的表现深感忧虑。M16 的导气系统在使用品质较差的弹药且缺乏及时保养的情况下，极易因积碳造成故障，而台湾当时自产弹药的结晶度也未必达标。为避免同样的问题重演，最终在 T65 定型时决定采用活塞式导气系统。T65 步枪的最终版本保留了 M16 的大部分特征，包括枪托、机匣结构、激发系统等，因此从外观上看与 M16A1 极为相似，但内部结构，特别是导气方式却有明显区别。其上下分离式长方形护木，固定枪托设计也几乎直接照搬 M16A1。不过，由于活塞系统改动，使得 T65 在可靠性方面优于 M16， 后坐力也通过直线传递路径有效控制，减少枪口跳动。1976年6月，经过改良后的 T64 步枪正式定型，命名为 T65， 并于2年后进入量产阶段，逐步装备台湾部队。尽管 T65 是以美制 M16 为蓝本开发而来，但两者之间仍存在不少差异。从基础性能来看， T65 的空枪重量为 3.55 公斤，相较之下，M14 的重量高达 4.5 公斤，即便是 M16 也有 3.6 公斤。T65 的有效射程为600米，略优于 M16A1 的550米。虽然差距不算太大，但在实战中仍有其优势。外观方面，两者最大不同之处在于上机匣的设计。T65 取消了 M16 的提把结构，但为了保持与 M16A1 一致的瞄准基线，其后瞄准距仍被设置在相同高度。在 AR-15 设计中，提把的原始目的是保护上方的拉机柄，不过在后续拉机柄被移到枪机尾部之后，提把实际上已无太大作用。阿马莱特并未移除提把，仅是出于简化设计的考量。而台湾在设计 T65 时，因需自行开发上机匣制造工具，便直接省略了这部分。此外 ，T65 也取消了 M16A1 的辅助推机柄。美军陆军曾因 M16 枪机轻，因为复位等问题而增设推机柄，但空军与海军陆战队均认为此装置并非必须。科尔特公司及设计者斯通纳也不主张保留，台湾方面则与其立场一致，故而 T65 上未设此功能。在瞄准系统上 ，T65 额外配置了可折叠的夜间瞄准具与罩门，夜瞄具上覆盖穿涂料，可在黑暗中发出微光，便于夜战使用。据称，这一系列设计与材料技术均由台湾联勤单位自主研发，并非单纯仿制美国枪械。刚列装时 ，T65 因其轻便、操作便利与火力强大等优点，受到士兵普遍欢迎。然而，随着时间推移 ，T65 也逐渐暴露出一系列问题。由于采用活塞式导气系统 ，T65 在射击时于护木位置释放大量热量，而早期护木内侧的隔热银漆效果不佳，容易造成烫手问题。此外，卡弹现象频繁发生，零部件易损坏或脱落，枪机部件偶有变形，射击精度难以保障，夜视瞄准具涂料易褪色，护木固定螺丝松动也是常见现象。许多士兵只能以绑腿部临时加固。为应对这些问题，台湾于1980年代初推出 T65 的改进型号 T65K1， 在护木内侧加装铝制隔热片，增强散热能力，并在护木表面设计凸类纹理，提高握持稳定性。整体重量仅增加约30克，基本不影响使用体验。然而 T65K1 产量仅约2万支，很快便被后续型号 T65K2 取代。1987年
联勤参考 M16A2 与其他国家的先进步枪，对 T65 系列进行全面升级，开发出 T65K2 型，并于同年4月开始量产。从外观来看， T65K2 恢复了提把设计，便于携行，同时在提把右侧设有接口，可加装联勤开发的 TS75 辅助瞄具，提升昼夜间射击精度。枪口防火帽则采用前炸后8孔式结构，兼具消焰与制退作用，可有效降低约30%的后坐力。T65K2 在降温处理方面继承 K1 设计，护幕依旧配有铝制隔热片，但工艺更加精细。即使持续射击达120发，护幕温度也能控制在摄氏50度以下，不会造成灼伤问题。射击模式方面 ，T65K2 整合了半自动、全自动与3发点放3种选项，相比 M16A2 只能选择点放或半自动的设计更为灵活，赋予射手更多选择权。此外 ，T65K2 配备了可与联勤 T85型榴弹发射器配合使用的接口，增强火力输出。罩门部分亦进行了调整，允许上下左右微调，操作更加精细，无需依靠子弹弹头进行调整。不过，这种结构较为复杂，容易积沙尘，且较不耐撞，维护上略显不便。T65K2 的另一个显著改进是可使用 SS109 型子弹，该型弹药于1980年被北约定为标准步枪弹，比利时 FN 公司研发，其穿透力和射程表现优异。联勤将其国产化命名为 TC74， 基本相当于美军使用的 M855 子弹。T65K2 为适应此类弹药，枪管膛线缠距也进行了相应调整，与使用 M193 的 T65 不同。虽然 SS109 子弹每秒948米的初速略低于 M193 的每秒991米，但其子弹更重，旋转稳定性更好，有效射程可达800米，穿透力与杀伤力远胜 M193 的460米有效射程。虽然 T65K2 仍可兼容 M193，但其设计已不再能充分发挥 M193 弹的最佳性能。尽管 T65K2 在性能上相较前代提升显著，但仍存在某些缺陷，例如其罩门与准星仍可能偏移，护幕在撞击下也较容易松动。随着短管卡宾枪日渐流行，台湾也研制出缩短枪管与更换伸缩枪托的 T65K2 卡宾型，于1993年定型。设计类似美军的 M733， 主要由特种部队小规模使用。T65 系列的终极版本是 T65K3 卡宾枪，兼具标准型与短管型优点。其最大特色是枪机、传动装置与枪托等模组化设计，便于维修与后勤管理。同时，优化击发机构与附近结构，重心分配合理，即便单手也能较稳定射击。可惜该型枪械未被正式列装，但其部分技术成果被后来的 T86 步枪吸收沿用，仍具一定价值。回顾 T65 系列的发展，从 T65 至 T65K1 再到 T65K2， 可说是台湾在枪械制造上的重要里程碑。特别是在1970至1980年代 ，T65 与 T65K1 曾是台军一线部队的主力装备。随着 T91步枪于2002年推出， T65K2 逐渐退出前线任务，但并未彻底从台军体系中消失。至今 ，T65 系列仍被用于新兵训练、空军、海军及警政单位等领域，依旧发挥着余热。虽然 T65 已经服役近半个世纪，但其技术演进与逐步完善的历程，仍可视为台湾兵工自主研发的一项重要成果。未来它能在部队中维持多久，其实更多取决于后续型号的普及速度与使用成本的权衡。好了，今天的内容就到这里。各位军迷对这款步枪的了解有没有更进一步呢？快在评论区告诉我你的观点，最有意思的留言很有可能成为下一期视频的灵感来源哦。感谢大家一路支持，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军武之路不见不散，拜拜。